我们就只剩下几次的比赛，我现在就是要蓝队赢，我不想再输了。既然都付出这么多时间了，我们当然是想要总冠军。西比拉花声响起，第二场比赛开始。快快，差一点，对，撑起来，坚强起来。自己内心的渴望要带出来了。没事，还有，自己啊，梦想，梦想，来一个，加油！